子宫肌瘤初期可无明显症状，后期可见月经失调、经期延长、下腹疼痛、腹部包块、尿频、白带增多等症状，夏季、冬季多发。我们推荐一个对子宫肌瘤有缓解作用的食疗方案：黄花十克泡发，木耳十克泡发，黄瓜片20克，肉片20克，鸡蛋一个，炒熟备用。葱姜炝锅，放入肉片炒熟，加酱油少许，放入上述食材，炒熟后加盐少许，装盘食用。调味品根据个人口味自行增减，长期食用对子宫肌瘤有缓解作用。想了解更多养生知识，请继续关注九玄小针略。